你们这小地头蛇，怎么，想抢老子地盘？不，这小子不知道从哪蹦出来的，也不打声招呼。我是想教他一点规矩，以后好孝敬孝敬土大哥您呢。<笑>他妈的，你这小鬼，油嘴滑舌的，挺会拍马屁的。<笑>哎，是是是。谢谢这位大哥，谢谢。小兄弟，为了避免麻烦。 你还是到别的地方擦鞋吧。是，谢谢，谢谢啊。